终于天降甘霖，24号下午，石门水库迎来大雷雨，为干到见底的水情稍微解渴。台中的德基水库也面临蓄水量只剩1.2%，大雨来的正是时候，救急的累计雨量至少还有个0.5毫米。石门水库哈降雨量达到22毫米，入流量哈预估可以增加420万。新竹地区的宝山宝二水库系统的部分降下了5.7毫米的雨量，也预估可以增加37万吨这样的一个入流量。锋面接近加上热力作用影响，雨来的又快又猛，全台有感，尤其在北部最明显，内湖的低洼地区积水甚至超过居民大腿的深度，所以这场雨的最大赢家果然就在北区，翡翠水库进账93.1毫米最多，23名是新山水库和中部石冈坝，但南区7座水库中只有曾文和南化有1点点进水量，剩下白河、阿公殿等5座水库都挂零，但这场及时雨还是为全台水库进账1210万吨雨，换算下来等于一天用水量也不无小补。今天的话，主要会集中在山区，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。再来的话，就是30、31号有比较自由的锋面，我们知道6月初、6月1号到3号都有可能都是在这波自由锋面的影响。全台补水后，只有翡翠和新山水库蓄水量超过50%，但28号、29号的锋面也和这波一样，得靠午后热对流才有雨势。要盼到稳定降雨，还是得等到6月初滞留锋面报道，才比较有机会。环宇新闻综合报道。